第2131集，这场单尊大会的结果明显是叶辰赢了，所有人都等待着乾坤二老宣布，但出乎意料，裁判席上一片死寂，乾坤二老阴沉着脸并没有说话。看着两人如此沉默的模样，全场观众顿时一阵骚动。我宣布，在巨大的压力下，终于 玄苍鹤站了起来，道：“丹尊大会的冠军，是这位叶小友。”指了指叶辰。说完，玄苍鹤无力地坐了下来，满眼疲倦。他虽然并不想判叶辰胜出，但叶辰的丹药品相实在太好了，铁一般的事实摆在面前，他就算想偏袒丹皇阳烈，也有心无力。这么多观众看着，如果故意刁难，恐怕会引发众怒。 何况他们虽然是裁判，但并不是丹塔的主宰。丹塔真正的会长是清镇宗。清镇宗实力虽不行，但是毕竟在界域城扎根已久，又是太古丹尊的后人，没点底蕴根本不可能。如果裁决失公，清镇宗绝对要翻脸，他们日子就不好过了。随着裁判结果宣布，全场顿时爆发出一阵山呼海啸般的喝彩与呐喊。 今天能够目睹八卦天丹术的妙运，所有人都感到无上的荣幸。师尊赢了。清秋云听到这个结果，俏脸无比激动，双眼通红，几乎要掉出泪水。总算是大人赢了。幽影鬼佑也是满脸喜色，大会冠军的奖品非常丰厚，其中说不定有恢复他血脉实力的灵物。这小子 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？他和老祖宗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清镇中看到叶辰夺冠，目光不断的闪烁着，而丹皇杨烈两父子却是满脸绝望的模样。爹，拿不到玉琼金露，等回到宗门，烛龙大人怕是要杀了我们。杨腾眼神恐惧，他们这次参加丹尊大会，背后也有青氏烛龙的因果。玉琼金露便是血脉之石。 青氏烛龙也想夺取血脉之石，借助无比磅礴的血脉元气恢复全部实力。现在夺冠失败，拿不到血脉之石，他们没办法向青氏烛龙交代。这下麻烦了，都怪这个小杂种。丹皇杨烈咬了咬牙，想到青氏烛龙种种残酷凌厉的手段，他心头也是无比恐惧。爹，要不我们出手抢夺？ 杨腾目露凶光，动了杀人夺宝的心思。出手抢夺，你拿什么和人家斗？丹皇杨烈横了他一眼，要知道，叶辰是神国第一天才，武道战力非常精湛。如果打起来，他们毫无胜算，除非能拿到法华寂灭天的秘籍，才有镇压的可能。但问题是，这法华寂灭天是冠军的奖品，也轮不到他们染指。 丹皇大师，我们联手吧。就在这时，一道细微的声音传入丹皇杨烈的耳朵里。丹皇杨烈眉毛一挑，望向了裁判席，说话之人却是乾坤二老。这小子拿到了冠军，气焰炽盛，回头恐怕要对付咱们。咱们只有联手合作，才有保命的可能。乾坤二老也深感事态严重。 两位长老，你们想合作？丹皇杨烈眼睛一亮，正是。你们最好发一封飞剑传信，回去请青氏烛龙出山，否则光靠咱们未必能够镇压这小子。这小子身上有天龙八神音、八卦天丹术、诸般神火，再加上这次夺冠的奖品——法华寂灭天和玉琼金露，他的手段怕是要逆天了。 特别是法华寂灭天和他的天龙八神音是配套的，两者结合有无上的圣佛寂灭天威，绝不是咱们能够抵挡的。听说青氏烛龙练成了天罡绝命符，得到七杀魔宗的传承，只有他出面，咱们才有可能灭杀这个小子。乾坤二老凝神谋划着，叶辰气焰大盛，他们也不敢争锋，只有请青氏烛龙出面，才有镇压的可能。 好，
我回头发一封飞箭传信，请烛龙大人出山。听着乾坤二老的话，丹皇杨烈也答应下来。他们的商议都是秘密传音，外人并没有听见。他们想杀我，但叶辰冥冥之中却捕捉到了一丝天机杀机，顿时戒备起来。丹尊大会结束，请叶小友上台领奖。一个丹塔长老走了出来，朗声宣布。他手里捧着一个盘子，盘子里摆放着一个玉瓶、一枚玉简，还有一个储物戒指。这次丹尊大会由乾坤二老担任裁判，但最后的奖品却是由丹塔会长亲自颁发。乾坤二老就算想做手脚，也是万万不能。叶辰走到台上，秦振中也走到台上。小子，你和我家老祖太古丹尊到底是什么关系？清振中看着叶辰传音发问，语气很是冰冷。然而下一刻，清振中懵了。臭小子清振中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此子是我的传人，你这个不孝子孙，以后说话客气点儿。叶辰还没说话，轮回墓地里面太古丹尊就发出了威严的声音，狠狠冲击着清振中的脑海。丹尊前辈，你……叶辰顿时愣住了，没想到太古丹尊会亲自出面向清振中施压。小子，我捕捉到了上界的杀机，那个女人想对付你，此间的因果你尽快斩断，不要拖泥带水。太古丹尊目光凝重，冥冥之中他捕捉到了上界的杀气，叶辰的处境非常危险，所以他不惜亲自出面，也要替叶辰了结这里的因果。女皇想杀我？听着太古丹尊的话，叶辰顿时脸色一沉。而这时候，清振中却是浑身颤抖，跪了下来。老祖宗，我……他无比敬畏地望着叶辰，万万没想到居然能在叶辰身上听到了太古丹尊的声音。这是怎么回事？清会长怎么跪下了？这小子是谁？居然让清会长下跪了？难道他真是太古丹尊转世？全场所有人看到清振中跪拜叶辰，都陷入了震惊之中。乾坤二老和丹皇杨烈父子也是彻底动容了。天！台下清秋云先手掩着嘴巴，俏脸布满惊愕。就在前两天，清振中还是一副暴跳如雷的模样，恨不得把叶辰碎尸万段，但现在他却是向叶辰跪下了。这巨大的转变让清秋云目瞪口呆，叶辰也是哑然失笑，这转变他也始料未及。但太古丹尊肯出手，也解决了他许多麻烦，至少他和清振中的恩怨算是彻底了结了。接下来的时间，他可以全副心神应付外界的种种威胁。恭喜小祖宗夺冠，这是你的奖品。众目睽睽之下，清振中也察觉自己的失态，连忙站起身来，从丹塔长老手里拿过奖品，赠送给了叶辰。他对叶辰的称呼也是彻底改变，居然叫小祖宗。叶辰哭笑不得，看来清振中对太古丹尊有着无比崇高的敬意，自己得到太古丹尊的传承，也得到了他的尊重。多谢。叶辰收下了奖品，心头一阵激动。奖品有三件，一件是一个玉瓶，血脉之石就装在瓶子里面；第二件是一片玉简，上面记载着法华寂灭天的修炼秘法；第三件是一个储物戒指，里面装着许许多多的兵器法宝、天地灵材、大量灵石等等，单论价值都不能和血脉之石、法华寂灭天相比。终于拿到了血脉之石，叶辰心里自是兴奋，只要将血脉之石给小黄服用下去，必定能治疗他的伤势。就在叶辰激动之时，一道极其冰冷的声音打断了他。这声音不是太古丹尊，更不是苏若曦，而是剑魂玄寒玉。哎，你居然在界域城？小子，赶紧向着无界林方向而去，别问为什么了，听我的，赶快！你若是想对抗轩辕墨邪，那里你必须去，快！
叶晨神色变了，他第一次听到剑魂如此激动。而此刻幽影鬼佑和清振中本想向着叶晨走来，但很快他们发现叶晨消失了，一道极致的光向着一个方向掠去。五分钟后，一片生长着无数漆黑树木的密林上空，一道幽影急速闪动着，朝着前方飞驰而去。突然之间，那幽影微微一顿，显出了一名神色淡漠的男子身影，凝立空中，正是叶晨。玄仙子，前面就是你说的地方。一座巨大石碑宛如黑色的巨兽一般盘踞在叶晨视线的尽头，即使相隔如此之远，其以不知名玄黑矿石建造而成的巨石看起来依然无比高耸。玄寒玉的声音在叶晨脑海之中响起道，不错，若是我感知的没错的话，界域城北面边缘就是那份极大的机缘，你如果要去对抗轩辕墨邪，这道机缘必须拿下。叶晨凝视着那巨大石碑，眼眸之中不禁闪烁出兴奋的光芒。按照玄寒玉所言，界域城深处有一幽绝之地，每隔数万年才开放一次，其中遍布着致命的幽玄寒气，修为稍弱或是身体强度不够的武者进入其中，连数个呼吸都无法支撑的，更别说其中还充满着无数不为人知的危险。即使是天神境巅峰强者，在这幽绝之地中也有可能遇到生死危机。所以幽绝之地虽然是一处罕见的地方，可却没有多少武者愿意进入其中的。但根据玄寒玉所言，这幽绝之地是一名上古时代至强者的作画所在，其中很可能存在那至强者留下的传承。